Hi John，我是来自于永续自然资源保护公益基金会的高瑞瑞。那我们是从2015年开始在中国做大马哈鱼的保护和恢复工作。那非常感谢您送我的这样的一个鲑鱼的项链，让我们在项目开始之初的时候更有动力去做，以及能够一直坚持下去。我所在的地方呢是在吉林省珲春市密江乡。那在这里边是大马哈鱼的故乡，也是有马苏大马哈鱼分布的地方。那现在呢，这条河流里边呢，马苏大马哈鱼的陆风行也在恢复着。那我们在这个村里边跟当地的政府一起做了大马哈鱼的文化村，那希望人们以此来更多的了解大马哈鱼，那一起来参与保护。那现在呢，村里边人以有大马哈鱼为傲。非常感谢你在世界鲑鱼保护方面所做的影响，鲑鱼让我们连接在了一起。再次感谢您送给我的项链。Thank you, Joe。